那么这个分类呢，就是真实分类和这个设意，就是首先真实分呢，就是明眼量和圣意量，就是现在这个量呢，就像中观状论里面所讲的一样，就是这里面也就分析了两种量。那么首先这样的明眼量是这样的，明眼也有二实现，复不佛，一于清净见不净，观现实，而中明眼量如天即人言，这个还是很重要的。就是其实这个戒义会见的话呢，就是还是要接近就是一些密宗的这个教言，就是里面很多讲了这密宗的教言。一般来讲，我们这个十量论和因明当中的话呢，就是只讲了观现实量，就是后面的这个金见量呢，就是根本没有这提及啊，就是没有这个提及。所以呢，就是金见量呢，就是我们在这里就是也已经提及的话呢，其实这个密宗的很多教言呢，就是直接或者是间接就是加在里面。那么明言呢，就是有两种，就是有一种呢，就是叫做这个实相和现象呢，就是不一致的啊，就是实相和现象是不一致的。还有一种呢，就是实相和现象是这个一致的，实相和现象不一致的这种量呢，就是叫做是观现实量啊，就是观现实。我们这个凡夫人呢，就是用眼耳鼻舌身，或者是用先量见到的、鼻量见到的话呢，其实呢，就是这个后面还有一层就是比较神秘的清洁的部分，就是这一点呢，就是真正的他的实相。但是这种实相呢，我们这个现在凡夫人的话呢，就见不到的。就像海螺的这个黄色啊，就是海螺的黄色的话呢，就是由颜色呢，就是他亲眼见到的，这是他的先量见到的。但是它背后的这个白色呢，只有这个有无垢的这种眼睛呢，就是才能可以看得见的。所以呢，就是这个海螺的真正的这个实相和现象一致的话呢，就是白色才算是它的这个一致的。那么这个黄色呢，就是不能这个一致的，实相现象呢，就是还不能这个一致的。所以这种这个现象呢，就是我们通过这个明眼量呢，就是也就是说观现实量，就是观现实量呢，就是包括在这个先量和鼻量，或者说是自序量和阴沉量，就是这些里面都可以包括的。我们现在在量理包宗论和那个实量论当中所讲的呢，就是全是观现实量，就是生者的这些量啊，就是都没有这个提及。然后那个就是除了这个以外的这个金见量，金见量的话呢，一般这个生者所见到的这些事物，生者所见到的这些事物的本体的话呢，不像我们这个所见到那样，就是昨天我用那个恶鬼和那个天人以及呢，就是生者的这个不同的对1万岁的不同的这个所见来就是进行分析一样，就是所以与清净的这种见和还有这个不清净的这个观现实见有两种。这2种量呢，就我们就是称为是这个明眼量，就是这个是在摩诃仁波切的大华严王当中呢，就是讲的比较这个清楚的啊，就是一般显宗当中呢，就是像可能戒义会见那样就讲得清楚的人，就是讲得清楚的部分呢，就是可能是没有的。那么这2种呢，都是属于是明眼量，就像是我们人的所见和那个天人的这个所见。天人的所见的话呢，不但他自己的这个境界呢，就是也见得到，就是还有下面我们这个人所见到的这个清净部分呢，也能见得到的。就这个呢，就是相当于是这个僧者的精见量。僧者的精见量呢，就是看见我们这个可怜众生面前所显现的这些迷乱的现象也见得到，而且他自己呢，就是真正的明眼的这种事相啊，就是明眼的我们这个柱子的话呢，我们众生所看见的红色的柱子呢，作为僧者来讲呢，就是他也是完全能了解的，而且他自己呢，就是对明眼的真正的这个他的事相的清净部分的话呢，也能这个见得到的，就是这是这个就像天眼一样的。而我们人的眼睛的话呢，就只能见得到自己，这个是就像是我们身在实践当中的观现实量。观现实量呢，它只能见到就是柱子的这个部分，但是柱子的这个还有微妙的，就是它的这个法相部分，也就是说明眼当中呢，就是它有这个清净的一部分呢，就像我们看1万这个岁的话呢，作为人的话呢，他只能看见这个岁，他根本呢就是看不到就是妈妈跟父母啊，或者说是这个甘露的这种本相啊，就是看不到的，就是所以这是我们的这个观现实量的这个过程。是下面的话呢，我记得好像这个因和果啊，就是本体啊，作用几个方面来就是分析。那么大概呢就是大家要知道，就是我们为什么是这个普贤行愿品当中呢，就是一乘差有乘数佛呢，就是这一点是僧者的精见量当中呢，就是完全能见得到的。可是我们现在的观现实量面前呢，只能看见就是一个微尘啊，就是一个微尘也是凡夫的一般的现量呢，就是最细微的微尘都是看不见的，比较大的微尘呢就看得见的。我们呢
就是就像我们前面就是这个移民当中所讲的那样，作为凡夫的话呢，凡夫的这个量呢，就是只能这个看到为止的，只能呢就是不起火为止呢，就是算是一种量。可是真正的这个神者的这个厚德智慧来讲的话呢，这不算什么这个量。但是暂时呢，我们只有这样嘛，就只有这样。就像有眼翳者呢，就是他看见黄色的话呢，只要看得见就已经可以了，到达他的标准了。但是他要求他看白色的话呢，就是他的这个病还没有好之前的话呢，就是白色。虽然这个在明眼当中海螺是白色的，但是这个呢，他还就是见不到的。所以，我们这个作为凡夫人的话呢，在明眼的真正的事项呢，并不是我们所见到的那样。但是呢，这个我们还没有到一定的这种境界之前的话呢，就是也是见不到的。就是在这个上面呢，还是有很多这个殊胜的这个窍诀。如果我们懂到这个境界量和观现实量之间的差别的话呢，那么就是尤其是对这个大黄王的这个见解呢，密宗的这些见解呢，就是进一步的这个认识。当然，密宗的这些见解的话，其实我们比较这个显宗里面就像《妙法莲华经》呢、《金刚经》呢，这里面所讲到的一些深深的部分呢，就是应该可以就是互相这个圆融，就是但是这一点现在的很多人呢，就是只能通达这个观现实量也可以，大多数的人呢，就是观现实量也不懂啊，就是没有学过一密的话呢，什么叫做显量、比量都是不知道，全部都凭自己的分别念就是去操作。所以有时候现在看呢，就是实践当中的有些智者啊、学者啊，就是表面上看呢，就是他好像那个很有了不起，自己也很傲慢，是哪个大学什么毕业的，就这个人是有什么博士生啊、研究生啊，就是说的这个他的这个名称都是非常好听的，但实际上呢，就是连一个这个观现实量呢，就是自己也是没办法，就是抉择啊，就抉择这种可怜的人呢，就是在实践当中是比较多的。我们依靠这样的这个论点呢，应该就是有部分呢，就是用真量来就是照见；有部分的话，虽然我们现在不能照见，但是呢，我们有一个理由，就是就我们所见的背后呢，就肯定有一个更亲近的东西。比如说有眼翳者的话呢。如果这个眼翳者呢，就是有智慧的人的话，虽然他的眼睛怎么看也是这个黄螺，这个海螺是这个黄色的，但是呢，就是他从道理上是明白就我的眼翳什么时候好了呢，我肯定会见到这个白色的海螺，就是他心里面就是会坚信不疑的。所以我们呢，也现在虽然就是一切都是清净的这种真相呢，我们现在还这个没有到达这种境界，但是只要这个自己不断的这个努力的话，那就是终有一天呢，我们也是这个像圣者一样，就是对任何这个事物的话，那就是从本体上是就是观为这个空性的，然后现象上呢就是观这个让照见这个清净的部分，就是这就是明眼的这个事项，这不是神隐的事项。其实学这个论点是非常重要的，哪些是这个神隐的事项，哪些是明眼的事项。明眼事项分两种，就是大家一定要分清楚。其实会见里面，现在我们讲那个量的分类啊，就是量的分类当中呢，就是明眼量和圣隐量，就是先讲的是明眼量。明眼量呢，前面已经讲了，就是符合这个事迹和不符合事迹，也就是说呢，就是金钱量和观现实量，就是前面也讲了这么一个量，就这个道理呢，就是大家应该清楚，我们的眼耳鼻舌是所见到的，没有任何粗妙的这样的幽静呢，就是叫做是那个明眼量就是。然后呢，就是超越我们的这个境界啊，就是我们这个一般肉眼看不见的，这个肉耳听不到的，就是这样的一种境界呢，但是它所衡量的对境是完完全全也是正确的。这种量呢，就是叫做是这个境界量。所以这样的这个境界量的概念的话呢，就是在其他的一些大论大经当中呢，就是并不是就是经常多的。所以门分仁波切呢，就是有关这个窍诀书或者是教研这个书里面呢，就是讲的比较这个清楚的。所以如果我们这样理解呢，真的是对世间的这个理解和对万事万物的这个认识呢，就是非常这个方便。那么下面呢，就是这两者量之间的差别就是明眼量和境界量之间呢，就是有什么样的这个差别呢？用这个4个方面的这个差别，就是主要这个叙述这个问题。第二次差别，体因过用分，思以无其性，如你去精神，观现实对境，前诸助增义，仅此分为义，就是这是那个。
前面就是这两者这个之间的差别呢，就是从本体方面、因缘方面，然后果方面和还有作用方面，就是用4个方面来进行这个分类。每一个呢，就是都有自己的这个因果体分啊，就因果体作用就是不同的。那么首先我们这个分析一下，这个实践的明眼量。那么实践的明眼量的它的本体是什么呢？它的本体都是这个称为这个先量和必量啊，就是称为这个先量和必量对境所指的这种相似义呢，就是无有任何契合的这样的一种性啊，就是实以无其性。实以无其性的话呢，因为真正的这个金见量的对境，或者说一些这个神意量的对境来讲呢，就是这毕竟是一个相似的这个对境。那对这个相似的对境呢，就是毫无契合的，就绝对不会契合你的这样的一种性质，或者说一种这个智慧呢，就是叫做是金见量的明眼量的本体。大家都知道这个我们这个眼睛看见蓝色的这个布匹呢，那么这个蓝色的布匹呢，就是在蓝色的布匹上面呢，就是根本不会契合的。我所看见的是，就是确确实实是正确的。所以这样的这种诱迹呢，就这个诱迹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明眼量，或者是从鼻量的角度来讲呢，我通过这个所作来就是推这个柱子是无常的，但是柱子呢，就是本体上是的确也是无常的，就这一点本体上也没有什么契合的，而我的这个心识上，我的分别念呢，就是也所觉得的是正确的，就这种诱境呢，就是叫做是这个鼻量的啊，就是鼻量，就是所以先量和必量，也就是说呢，先量和必量的这种事啊，就是先量本来是一种意识，我们前面学过一命。那么这种事呢，就是叫做是明眼量，就是大家一定要这个清楚，这是这个明眼量的本体。然后明眼量的这种果啊，明眼量的因是就是依靠什么样的来的呢？比如说刚才前面的这个先量，那么先量的话呢，就是当然是这个没有任何粗妙的根啊，就是六根啊，就是六根是和对境就是因缘聚合以后呢，就是它可以缘起这个对境，缘起对境而这个产生就是这样的这种事项，就是这个是先量的这个因。如果是必量的因的话呢，那么就是通过这个因缘具足的推理当中呢，就是所产生的这种推理的事啊，就也就是说呢，比如说依靠言让这个退出呢，就是山上有祸的存在，就是那么祸的存在，了知它的这种有境呢，就是叫做是这个必量。那么这种必量的因呢，就是刚才所讲的，就是无我的这种推断啊，就无我的推断，或者说是刚才先量的话呢，就是根当就是因缘这个聚合，这就是它的这个因。所以，明眼量的因呢，就是应该就是从这方面来这个了解。然而，明眼量的这个作用是什么呢？一般来讲，我们实践当中呢，就是这个本来就是柱子是无常的，但是呢，就是有些人这个起怀疑啊，就是起怀疑到底是不是无常。然后我们有一个正确的推理来了解，就是这个柱子是无常的话呢，就是原来的这个怀疑呢，就是已经遣除了。或者说我如果看见了白色的这个布匹呢，但是呢，就是人们认为这是这个黄色的，就是与这个黄色的布匹呢，就是有这个错乱的这种情况，那么就是遣除了这种错乱，而真正缘起了白色的布匹呢，这样的这个言识呢，就是正确的。所以呢，就是遣除正义，就是遣除什么样的正义呢？从分别量的角度来讲呢，本来是的东西，但是你反而认为不是，就是这个是它的这个作用啊，就是遣除这种作用，这就是这个它的这个作用，就是不无这个他法，而呢就是完全让这个数字相应掺和的这样的这个外境或者是这个意义啊，就是比如说我们这个明眼量呢，就是东道，就是这个明眼量的话呢，它就根本不会搞错的。本来前世后世呢，是这个存在的，但是反而认为前世后世不存在的话呢，那么我们通过推理来了解这个前世后世存在的话呢，那么就是这种这个错误的这个见解呢已经排除了，而这个非常相应的、非常符合实际道理的这种这个见解呢，就是引申出来了啊，就是应该坚持了这样的这个符合实际道理的这种见解，这就是它的这个果。所以我们明眼量
东岛的话呢，有没有这个必要呢？就是非常有必要的啊。就是我们实践当中呢，一般来讲是有正确的这个认识啊，有正确的这些判断的话呢，全部是依靠明眼量来这个抉择的。为什么现在很多科学家呢，就是他们就是认为是自己的这个观点是正确，大多数都是依靠明眼量啊。有一些呢，就是通过这个仪器啊，或者是通过他自己的长期的潜心研究之后呢，他就限量就是见到的啊，就是比如说一些化学的翻译啊。一些这个物理当中的话呢，就是各种电子结构啊等等，就是这些问题的话呢，就是他通过这样的这个推断之后呢，自己限量发现的，就是有这么一部分，就是这也是明眼量呢，就是这个明眼量的一个这个结果。还有一部分的话呢，就是它有一种这个推理，当然推理是有两种的，有一种呢，我们前面所讲的那样，就是它的这个理由全部是非常这个充分啊，就是已经这个具足这个三项的，就是它所推出来的是100%就是正确的，就是这种这个推理也是有的啊。现在这个一些天文学家，就是很多一些这个科学家的话呢，虽然他眼睛没有看见过，但是呢，他通过他的推测的话呢，对这个未来的一些这个预计啊，对这个很多的这个事物的这个发生啊变化，这些呢，就是通过他的推断呢，最后也是真实这个实现的。当然有些呢也是这个错误的，就是现在有些预言家的话呢，对这个未来呢，就是要发生什么战争啊，发生什么地震啊，就是全都就是弄得这个人心惶惶的，就是但这些都是这个假的。所以我们这个有些道友啊，就是不要天天看一些那个什么这个真理属于这个预言呐，就是什么时候有战争啊，什么时候有发生啊那天这个有一个道友就是给我写一份资料，就是以后。也是这个，如果这个再过几年以后的话，那一定会是就是发生战争，就是那个时候呢，你就怎么样逃避啊？就是给我讲了很多的这个，那都没有必要的，就是这个这些都是真的是这个就几天有热，没有必要，就是这样不合理的有时候呢，就是自己把自己啊，就整天都是看着这里，真没有必要。我们这个作为修行人的话呢，来地震也好，来火灾也好，水灾也好，就是不管这些。但这些呢，大多数有些科学家和预言家的话呢，就是胡言乱语。就是原来99年的时候呢，就是他们说是整个人类1/3全部都是要这个死掉，就是但结果呢，就是不要说1/3，1%都没有死掉。所以那个很多呢，就是不一定是这个真实的，就是所以我们天天的是一种这个虚幻当中啊，就天天的是一种担忧和恐惧当中过生活的话呢，没有这个实在的这个必要，就是所以呢，它没有正确的一种这个明眼量，就是如果有了正确的明眼量，就像发生人士和陈朗人士的比量一样的，就是真的是这个对未来也好，过去也好所推出来的这个结论的话呢，100%是这个千真万确，就是没有任何错谬之处。所以这样的道理呢，就是非常好的。那么除此之外的一些这个明眼量呢，就是也应该学过这些宗派的人呢，就是大家要这个趋势，就是不要天天的是只是处于一种恐慌的状态当中，自己也是身心不安呐，就是那这个战争来的时候呢，我从什么地方这个逃啊，就是是不是这个往下去还是往上去？那怎么样啊？就是到时候我带什么东西啊？就是我这个笔记本的电脑还是带上还是不带上啊？等等等，就是这样这个胡思乱想的话呢，就是对自己的工作修行都有影响的，就是所以现在世界上的很多人呢，就该研究的不研究，就是不该研究的呢就去研究，就是在国外很多人都是真的一辈子都是没有任何事业的一个东西呢，就是他去研究，就是这些都是就荒废人生，就是没有这个实在的这个意义。我们现在的这样的一个人生真的非常非常的不容易，最好呢就是好好的这个闻思修行。如果闻思修行实在是没有能力的话呢，就像门佩仁波切所讲的那样，以前的高僧大德所这个传下来的一些咒语啊、金刚语啊，那么这些呢，就是每天都是念诵，好好的这个观自己的这个心啊，这一点是特别的这个重要。除此之外的，现在的实践当中的很多的这个分别杂念呢，对我们来讲，短暂的人生当中是没有这个实在的这个意义。